这是礼拜开始，请咱伫线顶，无论是你用手机、用电脑，还是伫电视头前，请安静咱的心来参加今仔日的礼拜。请苏琴老师走甲。创世以前就有道，道甲上帝同在，道是上帝。三角来吟211首，求上帝发出你的光。请会众起立，咱三角来吟全首。咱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，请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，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名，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神，我信神，公堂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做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咱三个来看启应。启应文第61篇，上是以弗所书第2章。我来启，会众来引。恁才会以前离开上帝远远的外邦人，现在靠
基督耶稣通过伊的死，已经甲上帝亲近。基督促进咱的和平，伊予犹太人甲外邦人真做一个，用家己的身躯拆毁，甲因隔开的墙。消除因中间的对立。伊废除犹太律法的诫命甲规例，互人通过伊通走出新的人来促进和平。基督通过十字架消灭彼此的敌对，互两边正做一体，通甲上帝和好。安尼，基督来是要传和平的福音，予所有的人。包括恁遮的以前离开上帝园论的外邦人，甲亲近上帝的犹太人，通过基督，咱两边的人拢会当共一位圣神来亲近彼。所以恁外邦人已经毋是外国人，毋是出外人，是甲上帝的平民平平做国民，做上帝的家族。建立伫先知甲使徒所下的地基顶。因基督耶稣本身做上重要的基础，规伫建筑物靠伊来连结结合，渐渐发大，真做新的店归属主。咱三甲额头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满心感谢俄罗你的恩典，因为你赐下耶稣成做阮的救主，这个耶稣基督的救赎，定是伫十字架流出宝血，担当阮的罪，佮赐予阮换命佮圣神，互阮会当坦然无惊吓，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是阮的拯救，阮的牧者。阮的快乐，阁是阮及时的帮助。主，你设立属于你家己即个属灵大家庭，堂教会，成做你重要的器皿，福音的出口，保守牧者甲众中级同工会友，拢会当忠心徛稳伫主的话语，带领羊群进入教会，成做信众圣徒的模范。保守你的子民脱离这个世代的邪恶甲诱惑，求圣神开阔属灵的目睭，会当看见上帝的事。今日接着传道的信息透放，用油抹伊的嘴，赐予伊有智慧，阁有圣神同在，互阮会当来学习行公义好怜悯的功课，互阮公义心被打破，心智互你来归固。换新，创造宇宙万面的上帝，愿你的国降临伫台湾，愿你的掌王权坐大位，拯救台湾每一个失丧的灵魂，互万百姓因为你得到真正的平安甲福气，无搁沉沦伫罪恶的捆绑，赐予阮一个良善的社会环境、安定的政治经济。若是合着你旨意的，求主成全应允。若是出伫迄个歹的，求主你来阻挡看顾。愿咱的感谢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咱三个来看上帝的话，伫帖撒罗尼迦后书第1章第1节到12节，奉主的名，保罗。甲西拉以及提摩太批寄予帖撒罗尼迦人的教会，就是踮伫咱的爸上帝甲主耶稣基督的。愿恁对爸上帝甲主耶稣基督得到恩典平安。兄弟啊，阮应该为着你常常感谢上帝，这本是合意的，因为恁的信。约法中大，佮恁众人，大家三听的心拢充足，直到阮伫上帝遮的教会，将恁来夸口，因为伫恁一切的困着，
甲所受的患难中，有存吞忍甲信的心。这就是上帝公义审判明的凭据，互恁通算做为堪得伫上帝的国，就是恁为着伊受苦的。第6节，因为上帝照公义要用患难报应遐个互恁拄着患难的人，也要互恁遮个受患难的人，甲阮同得着安息。就是伫主耶稣甲伊有关联的天使，伫火焰中对天显现的时，来报怨伫遐个毋捌上帝甲无顺探咱的主耶稣的福音的，即号人要受刑罚，就是永远的灭亡，离开主的面前，甲伊关联的阳光。当主临到一日，就是伊要伫遐个圣徒得到阳光，也伫迄日，伊要得伫拢众信的人得到懊恼，因为阮对你所干净的，恁有信。为着安尼，阮也常常为恁祈祷，愿咱的上帝看恁做为堪得伫所受的调。佮用关联来圆满一切所羡慕的好，佮对神所做的工。12节，互咱的主耶稣的名，伫恁得到阳光，恁也伫伊得到阳光。照咱的上帝佮主耶稣基督的恩，愿主祝福听伊的话，佮去行的人。正道，请陈传道，伊要甲传讲的题目是受压迫的免惊，压迫人的爱悔改。所有伫线顶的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咱开始分享上帝话语的进前，咱三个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即时虽然阮无法度来到教会参加礼拜。但是通过网络，通过这电脑的科技，咱会当伫线顶来参加礼拜。所以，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因为这是你的恩典。只是我求你差派你的圣神来到阮的当中，引带阮参加礼拜，敬拜你，学习你，领受你的话语。阮同心合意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今仔日这段圣经是帖撒罗尼迦后书，帖撒罗尼迦后书是使徒保罗所写的批，伊写批的对象是帖撒罗尼迦教会的兄弟姊妹。所以，伫咱开始分享这段圣经的进前，咱先来小可来了解帖撒罗尼迦这个教会、这个城市，伊的背景甲伊的处境。帖撒罗尼迦这个城市，伫今仔日的爱琴海的边仔一个城市。这个所在，不管是伫咧交通、是咧经济、做生意，拢是一个真重要的一个城市。所以啊。有足侪人，无共所在的人，无共国家的人，无共信仰的人，拢聚集来到遮，来吃头路，来生活。这个教会，这间教会，帖撒罗尼迦教会，是保罗伫第2届宣教的时阵所建立的一间教会。保罗来到遮的时阵，伊使用上帝予伊一个真特别的一个恩赐。咱拢知影，保罗的恩赐是伊足够传福音，伊足够伫咧众人的面头前来传讲上帝的话语，来传讲耶稣基督的福音，而且信心甲伊同在。所以保罗伫帖撒罗尼迦教会这个所在，伊开始传讲上帝的福音。上帝会拯救的时阵，
足侪人听到福音的时阵真感动，马上就讲：是耶稣基督就是我的主，耶稣基督就是咱听候足侪年的迄个弥赛亚，迄个上帝的独生囝。当保罗开始报道的时阵，这个所在有一群人开始变做成做一个基督徒。这群人不是别人，因是犹太教当中的信徒。犹太教当中的信徒，因听到保罗伫遮讲耶稣是基督，耶稣是恁的救主，耶稣是弥赛亚。这个人听到的时阵，因受到圣性的感动，伊就讲：是，无毋对，耶稣就是我的主，耶稣就是阮的弥赛亚。但是啊，兄弟姊妹，虽然讲即马咱听到这的一个故事，咱会感觉讲啊，这一定是一个真好的代志，因为这的人拢信主，因得到救恩，将来会当入去天国。是一件会当学到上帝、感谢上帝的代志。但是兄弟姊妹，你爱知影，当时啊，有一群人是真无欢喜的，是啥物人？就是犹太教当中的领袖，犹太教当中遮有权力的人，因感觉真无欢喜。为什么？因为因对保罗的文字有真济怨妒。而且，若是保罗将所有的人拢变做感动做一个基督徒，安尼犹太教啊，就要消失去吧。那犹太教无去，这个领袖、这有权力的人，因就无头路啊，因就无权力啊，所以因真无欢喜，因要起来攻击使徒保罗。这是头一点。第二点。当时的人听到保罗讲，耶稣是君王，耶稣是一个王，因想到什么？因想到讲，保罗啊，你是毋是要讲有一个王要带伊的军队来攻击阮的罗马政府、罗马政权？所以罗马皇帝听到耶稣基督是王的时阵，伊嘛真无欢喜。因为伊想讲保罗是一个要起来造反的人，所以罗马皇帝嘛开始攻击使徒保罗。因为这两项代志，保罗这个时阵，伊必须赶紧离开帖撒罗尼迦教会这个所在。若是伊无离开，真有可能伊会互人杀死。伊会互人掠去关咧监牢内底。但是保罗离开以后，这个攻击、这个迫害，敢有消失去？无，这个攻击、这个迫害，开始对帖撒罗尼迦教会当中的兄弟姊妹开始攻击伊，开始迫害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时的基督徒常常讲。耶稣是主，耶稣是弥赛亚，耶稣是君王。当因安尼讲的时阵，犹太教的领袖甲罗马皇帝拢真无欢喜。而且伫这个时阵，伫帖撒罗尼迦教会当中有另外一个代志，有另外一项代志，互这间教会更较混乱。什么代志？我拄则有讲。使徒保罗伫遮无真长的时间，可能是几个月，伊就赶紧离开啊。所以伊无法度将上帝的计划、上帝救赎的这个计划，来甲帖撒罗尼迦的信徒来讲互清楚，来甲因教导。所以帖撒罗尼迦教会当中的兄弟姊妹，因对一项代志是无了解，什么代志？这项代志就是，伊对耶稣基督搁再来的这项代志，因是无了解的。兄弟姊妹，咱来想看卖，若是你无相信耶稣基督会搁再来，若是你无了解耶稣基督搁再来是要做啥物，是
是要审判什么？是要带阮去倒位？这是什么款的一个情形？我相信，咱若是无了解这项代志，咱心内会阁足惊讶，足烦恼，讲到审判迄日，我这个人敢有法度入去天国？我敢有法度入去天国，甲上帝永远的同在？我敢有法度？所以，才会无了解，才会真无了解这个情形，互这间教会更较混乱。这间教会兄弟姊妹，因烦恼两项代志。第一项代志，因烦恼讲，迄已经过身的信徒，搁遐个得要受上帝恩召的信徒，因有可能无法度入去上帝荣耀当中。为什么？因为因想讲，若是这个人已经过身啊，但是因无拄着耶稣第二届来。安尼，因敢有法度入去天国？这是第一项代志。第二项代志，这兄弟姊妹会想讲，若是照恁所讲的，耶稣得要来啊！耶稣基督第二届来的时阵，审判了后，要带阮去天国内底。那照安尼讲，是毋是我毋免搁做工课啊？我毋免搁拍拼去趁钱来生活？我就伫遐等耶稣来甲我接去，安尼就好啊。才会无了解，才会无正确的即个教导，互这个兄弟姊妹感觉足惊讶，感觉足紧张。真稳定的是，你甲我，咱伫即个世代，咱真清楚。圣经当中的教示毋是安尼，咱来看圣经当中是安怎教示审判，甲耶稣基督搁再来的是啥物情形？帖撒罗尼迦前书第4章13节1安尼讲，兄弟啊，论到得困的人，阮毋爱恁毋知影，免得恁忧闷，亲像遐个无五望的人一样。因为咱若信耶稣有死有搁活，就是耶稣的来困的人，上帝要安尼带因甲耶稣三角来。所以头一项代志，第一项代志，咱知影到迄时的时阵，所有困去的人会搁活起来，所有已经过身的人会搁活起来，甲上帝三角来到这个世界。兄弟姊妹，啥物叫做困去的人？就是啊，伫耶稣基督的眼中啊，无人是真正死去的，因是暂时困去伫一个所在，听候耶稣搁再来。所以耶稣会讲，困去的人会搁活，伊甲耶稣会搁来到这个世间。继续讲，因为阮奉主的命令。用这个甲恁讲，就是主搁再来的时，咱这个有活着的人，袂大声遐个得困的人。所以第二项代志，咱会当了解是，到时的时阵，遐个搁活的人会排伫这个死的搁活的人的后面。迄搁活的人会伫个咱的头前，活的人伫个后壁。三家来到耶稣的面前，接受耶稣的审判。后来，咱有活着的人，甲因接受伫魂内，离去空中迎接主。安尼，咱就永远甲主三角伫地。所以最后，所有的人，所有得救的人，会甲耶稣同齐三角去到天国内底，永远伫遐。所以咱会当知影，到时所有困去的人会搁活，困去搁活的人会排伫活人的正前，活伫困去的人会同齐三角来到耶稣的正前受审判，所有的人三角入去天国。
但是兄弟姊妹，你敢知影？迄个时阵，罗马政府甲遮个宗教的领袖是安怎迫害遮个基督徒？因将因的财产、将因的厝、因的钱，甲摕走。因用鞭甲因拍，用刀要甲因抬。因安尼要创啥？因就是要迫害遮个基督徒，叫因讲出一句话，什么话？就是因要互因讲出一句话是福音，耶稣是弥赛亚。只要这个基督徒伊讲耶稣唔是弥赛亚，因的财产就会保全，因的身躯、因的身体、因的性命就会使保全。若是因唔讲，因有可能会互杀死。兄弟姊妹，当时啊。帖撒罗尼迦的兄弟姊妹，就是受到安尼的迫害，所以使徒保罗伫这款的情形下面，伊就写批来鼓励、来安慰帖撒罗尼迦教会的兄弟姊妹。所以保罗安尼讲，保罗讲：兄弟啊，阮应该为着恁常常感谢上帝。这本是合意的，因为恁的心一发长大，搁恁众人逐个三听的心拢充足。兄弟姊妹，你有注意到使徒保罗伊讲兄弟啊？为什么伊会安尼讲？因为这个时阵啊，帖撒罗尼迦教会内底的兄弟姊妹受到的迫害是真大的，真有可能。因读批的时阵，有一支刀伫伊的红棍咧威吓伊的性命。所以保罗知影，保罗用疼痛的心，用一个怜悯的心讲：兄弟啊，阮应该为着恁常常，你们的信心越来越大，尽管你们受到这样的压迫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要知影，这个时阵。使徒保罗伊感谢上帝是为什么？伊感谢上帝绝对不是因为这兄弟姊妹拄着患难、拄着困境，不是，绝对不是安尼。那安尼讲起来，使徒保罗感谢的是什么代志？使徒保罗感谢的是这兄弟姊妹伫患难甲困境当中所操练出来的信心。使徒保罗。感谢的是信心，不是患难甲困境。安尼讲起来，这个信心有什么重要啊？这个信心为什么保罗为着信心这么啊大声来感谢上帝？信心是什么意义？信心对咱有什么重要的意义？兄弟姊妹，咱知影，人会得到救，是因为人对上帝的信心。若是无信心，人无可能会得到救。若是无信心这项代志，人唔知影家己是得到救的。所以保罗感谢上帝，是因为这兄弟姊妹因为这个信心会当得到救，唔是这个困境，唔是这个患难，是因的信心。保罗继续讲，保罗讲，得到阮伫上帝这个教会。将恁来夸口，兄弟姊妹，这个得救这两字，伫哈哈本圣经内底，伊是讲甚至，甚至我在上帝的教会为你们来夸口。为什么使徒保罗会讲甚至我为着恁来夸口？为什么？兄弟姊妹，大家知影，当保罗讲夸口这两字的时阵，咱来知影，保罗。是一个较袂夸口的人，为什么？保罗讲，唯一可以夸口的，就是我的软弱。所以讲，除了软者以外，保罗从来唔捌为着别项代志来夸口。但是保罗这个时阵，伊为着帖撒罗尼迦教会兄弟姊妹当中所操练出来这个信心来夸口。因为这个信心实在是真重要，真重要。
保罗继续讲，因为恁伫一切的困窘、甲所受的患难中，有存吞忍甲信的心。搁一届，保罗讲到信心这项代志，因为这个信心伊的重要是咱无法度，搁较重要，是正重要的一项代志。为什么？保罗安尼讲，这个信心就是上帝公义审判面的凭据，嘛是恁通算做康得伫上帝的国。兄弟姊妹，传道伫遮问你一项代志：你是怎样会当确定你会当得到救？你是怎样会当知影你有资格入去天国？你是怎样知影？你是怎样知影？伫审判迄日，你伫耶稣基督的面头前，你会相信我是会当得到救的迄个囝？为什么？这个所在，保罗讲甲真清楚。咱会当得到救的凭据，咱会当入去天国的资格，咱会当讲我是得救的囝，是因为阮内底的信心。这个信心就是凭据，这个信心就是你的资格。所以讲到这，我相信大部分的人，你会同意，无毋对，信心会当互我得到救。信心会当互我入去天国，但是兄弟姊妹，这时咱来思想，咱来想一项代志。这时的帖撒罗尼迦教会当中的兄弟姊妹，是伫什么情形内底来生活？这时真有可能有一个刀伫伊的红棍仔，甲伊讲：你若搁讲耶稣是弥赛亚，我就甲你杀死。你若搁讲耶稣是独生囝，我就甲你杀死。这个时阵，保罗甲因讲：我甲你讲，无要紧，因为你有得救的信心。兄弟姊妹，你想看卖？若准讲你是帖撒罗尼迦教会的兄弟姊妹，你有啥物款的心情？刚真正有人甲你讲，你有信心会当得到救，你就会甲罗马兵丁讲：无要紧。甲我杀死，无要紧，我唔惊死，你甲我杀死。敢是每一个人就拢遮尔啊有信心，遮尔啊勇敢？兄弟姊妹，我真诚实甲你讲，我真坦白甲你讲，我家己是真有可能做袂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会惊，我会惊死。就算讲我家己唔惊死，我嘛惊我的囝互人掠去，我的查某囝。我的后生互人杀死，若是因用我的家人来威胁我真有可能是做袂到的。所以这个时阵啊，人需要的不只是这个信心的凭据甲资格尔，人需要的是啥物？我真坦白甲你讲，若是我这个时阵，我真有可能讲，我真足想要报仇的，我足想要。去伤害遐个来迫害我的人，我就想要变做一个复仇者。兄弟姊妹，你会当想象无？这就是人的软弱，这就是人的软弱。上帝知影咱的软弱，上帝知影咱的软弱，所以上帝继续甲咱讲，上帝讲，因为上帝照公义，要用患难报应。上帝要报应遐个互恁拄着患难的人，上帝要用报应的方式来处罚，来将这个歹人，互伊下伫一个真无好的所在。第二，上帝要互恁这个受患难的人，甲阮同得到安息。所以，上帝毋那是去处罚报应这个歹人。伊嘛将平安来安慰咱这个受患难的人。但是兄弟姊妹讲到这，你有感觉有一点仔怪怪无？什么所在怪怪？你有感觉报应这两字
敢是咱应该去想的一项代志？是毋是耶稣有甲咱讲？耶稣讲爱听你的对答，就爱为着你的对答来祈祷，就爱原谅你的对答。那照安尼讲，为什么上帝阁会报应这个歹人呢？毋是应该原谅因吗？兄弟姊妹，你看好清楚这段圣经。上帝照公义，要用患难报应歹人，要用患难报应歹人，报应歹人的人是上帝。所以，咱要知影一项代志。一个人会得到报应，也是无决定的人，毋是你甲我，是公义的上帝。所以，上帝伫遮甲咱讲一项真重要的代志，就是若要报应，是我的决定；若要报应什么人，是我决定；安怎报应伊，我决定，毋是你甲我。所以，咱只要做一项代志，就是祈祷上帝，上帝啊，拜托你，求你将你的公义，伫遮的世间来审判人。上帝要报应什么人呢？咱来看好清楚，就是伫主耶稣甲伊关灵的天使，伫血阳中对天显现的时，来报完伫遐个两种人，来看好清楚。上帝要报应两种人，第一种人，第一种是毋捌上帝的人。上帝要报应的第一种人是毋捌上帝的人。兄弟姊妹讲到这，你会感觉，你有可能会感觉真无公平。为什么？有可能你会想讲，就是有人一世人无机会去到教会。一世人无机会明白耶稣，一世人毋捌看过圣经是啥物。阁有人连字拢袂晓读，伊要安怎看圣经？伊要安怎明白上帝？但是上帝讲，这种人会互报应。为什么上帝安尼讲？兄弟姊妹，咱要知影，这个所在所讲毋捌上帝的人，毋是拄则讲的这种人，是啥物人？这所讲的是。明明你知影上帝伫你的头前啊！明明你知影有一个上帝存在伫这个世间，但是你无信任，敢有这款人？有哦！伫这个时阵，有一种人叫做假冒伪善的法利赛人。耶稣常常甲伊讲：“我就是独生囝，我就是弥赛亚。”恁嘛知影，但是恁无信任，这是第一种人。第二种人，唔顺服咱的主耶稣福音的人。第二种人就是你明明有听到主耶稣的福音，明明足侪人甲你传福音，明明你有听过牧师的讲道，甲你讲福音是偌重要。明明恁身躯边足侪兄弟姊妹甲你讲来教会，来教会，因为救赎主伫遮。但是你不爱接受，你就讲我就是一个无神论者，我什么拢无爱信，我靠我家己就好啊。这是上帝要报应的第二种人。好，讲到这，伊的意思是讲，上帝要报应遐个歹人，这个歹人甲咱迫害，所以上帝要报应伊。但是，若是因明白上帝，若是因顺服上帝的福音，因会当得到原谅，会当入去天国。讲到这，你有可能感觉安尼无公平呢？这个歹人明明就甲我迫害啊，为什么因会得到原谅？兄弟姊妹，咱来想一下，咱来思考一个问题：这张批是铁衫努力加后书，伊的作者是啥物人？是使徒保罗。使徒保罗伫明白耶稣的进前，就是第一名咧迫害基督徒的人。伊就是带头咧迫害基督徒的迄个人。这是使徒保罗家己讲的，毋是我讲的。
但是使徒保罗拄到耶稣接受福音以后，伊成做一个真重要、真重要的使徒。伊写了真重要、真济的圣经的书卷留落来，互阮真重要、真重要、真济的教示。所以，敢有公平、敢有无公平的问题，你甲我拢是罪人，你甲我拢有犯罪，你甲我拢有可能有迫害别人，只是咱唔知影。所以上重要的，毋是谁是好人，谁是歹人，上重要的是，咱爱来祈祷，咱就爱祈祷。祈祷什么？咱毋是爱祈祷讲，上帝啊，你将患难加伫遐迫害阮的人的身上，毋是。咱爱祈祷什么？咱爱祈祷，因着爱相信主耶稣基督，甲咱遮会得救的人，同齐入去天国。这就是听咱的对敌，为咱的对敌祈祷，祈祷因会当得到救。最后，兄弟姊妹，我邀请你，甲咱三家来祈祷。祈祷的时阵，你爱想一项代志：过去敢有人甲你迫害？过去敢有人因为你基督徒的身份来甲你迫害？过去敢有人用遐白臭话来甲你攻击，来甲你诽谤？若是有，这个时阵，咱三家为着咱家己，为着遮个对敌来祈祷，咱三家额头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我感谢你，因为你是疼痛的天父，因为你的疼痛，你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，互咱遮个罪人有法度有机会得到救。只是我特别为着遐个迫害我的人，我特别为着遐个诽谤我、用白贼话来攻击我的人，来向你祈祷。请你原谅伊，请你原谅因，互因有机会，甲咱同款来到你的面前，接受你的福音，接受你的救赎。伫要你的时阵，咱所有的人，每一个罪人，拢有法度通过你的救恩，入去天国，伫咧永生的应允当中。咱众人三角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掉伫我心。三角来吟112首，主保惠为洗清咱。咱请咱三角起立来吟全首。主保惠为洗清咱，主保惠为洗清咱，主保惠为洗清咱，伊有拯救咱。主恩典为拯救咱，主恩典为拯救咱，主恩典为拯救咱，伊有救回咱，来称赞咱主天父。来称赞咱主天父，来称赞咱主天父，伊有保守咱。请坐。报告以前，咱来看今仔日的金句。咱若能
咱的罪，伊是真实公义，要赦免咱的罪，洗除咱拢总的不义。约翰一书1章90，请。罪，伊是真实公义，要赦免咱的罪，洗除咱拢总的不义。约翰一书。咱若认家己的罪，伊是真实公义，要赦免咱的罪，洗除咱拢总的不义。约翰一书1章90。咱来看报告，咱请咱家己来看周报。消息报告。本主日7月11日，今年的中级预选票要伫7月12号要来寄到咱的在籍会员的厝里内底。请咱伫交选了后，伫8月14日中午12点来截止收件。教会1楼的警卫室会放投票箱，来投票箱。咱请咱的会员，咱的会员找时间来放到咱的1楼的警卫箱。若无收到批信的会友，请来到办公室来通知。第二，咱欢迎台湾新学研究院倒数3年级林世杰神学生前往咱教会来实习，每礼拜拜六、拜日前来本会来学习，为7月3号到8月27号，咱有一段影片来介绍。20升3年的学生，我的名叫做林书杰，真欢喜会当到伫教会来遮，他们大家来姊妹做伙来学习，愿主祝福平安。好，教会消息。伫周报内底拢有，咱特别伫教会消息遮。第一点，今年下半年受洗班的开课，受洗班的开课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咱才线顶来上课。若要有这个心志，有一决志，要来领洗礼的兄弟，欢迎拍电话到咱办公室来报名参加。7月到9月的新安宫的读本欢迎。到咱1楼守卫室来客。好，以上报告。请咱牧师来补充报告。兄弟姊妹大家平安，愿上帝稳定甲咱做伙伫地。我来补充报告2项代志。头一项就是小会伫顶礼拜。小会员伫小会群组内底，就是咱群组内底我有通过充分的讨论了后，有决定咱教会的实体礼拜会缀这个中央疫情中心的规矩，意思就是咱要停止到7月26号。意思就是讲，要请咱大家搁小看忍耐2礼拜，毋忙。透过这2礼拜，大家的防疫以及台湾社会，因为这个瘟疫的病情，会当慢慢止煞的过程，互咱过2礼拜了后，咱会当慢慢来恢复实体的礼拜。总是这项上帝要互这项代志当时成就，无人讲会准，因为安尼。我要邀请咱大家特别为着这场疫情以及咱的信仰来祈祷，求上帝甲咱做伙伫地，也求上帝怜悯台湾社会。
通经过这场疫情的洗礼了后，求上帝帮助咱，互咱对伊的信心拉坚定。就亲像咱的传道今仔日所讲的，伫患难困境内底，咱的信心会当拉坚定。透过这个坚定，徛在伫上帝甲人的面前。我相信这就是教会伫今日世界应该有的任务甲责任。愿上帝帮咱扶持，上时我也要鼓励，当咱老资格符合这个拍疫苗拍预防针、注预防针的资格的人，我要鼓励咱大家尽早去注预防针。当然，伫要注预防针进前，咱特别注意咱家己的身体甲状况。总是我要邀请咱大家尽早来注预防针，帮咱扶持，透过咱注预防针，上时也帮咱台湾社会会当早一日恢复到较正常、较平常的情形，互人甲人中间的距离会当无过是遐尼恐怖的代志。愿上帝帮咱，也愿上帝祝福。这头一项。第二项代志，我要邀请咱大家特别为着鼓山教会来祈祷。伫昨昏早起时，鼓山教会的吴家林牧师，互上帝调去。因为安尼，我要邀请咱为着上时我现时也兼任鼓山教会小会议长。鼓山教会是咱桃园教会的过去所分出去的教会。因为安尼，事实上，甲咱的教会有过去有真深的连结，所以在公在私，咱拢无法度相比啊。咱做伙我要邀请咱为着鼓山教会吴家林牧师全家族来祈祷，特别伫伊的遗族身躯顶头献出上帝荣光，上时也为着教会来祈祷，求上帝帮咱。互教会接受到疫情上时个牧师过往的相同的打击了后，犹原徛在伫信仰内底。愿上帝帮咱，也愿上帝赐福保守。上言397首，愿主赐福保护你。会众请起立。愿主赐福保护你，愿上帝恩高偏着你。也应主必宽待你，愿主上帝常常看顾你，赏赐你平安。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永远的听从。圣神的相通，甲咱大家做伙伫地，求上帝特别扶持，互阮徛在伫信仰内底，徛在伫对你的信靠内底，无摇错。虽然外在有真侪困难，虽然阮内心也有真侪挣扎，主你怜悯阮这个有罪有限的人，帮助阮。互阮徛在伫对你的心内底，对即时直到永世大无尽，阿门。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请坐。灭倒，
哦，伫你徛起的所在，伫你甲你边仔的亲人、甲你的朋友互相请安，耶稣听你，愿你平安。